你的事，我的事，都是新北市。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讲到诈骗集团哦，相信很多人听到真的都是气得牙痒痒的哈、哦。诈骗集团哦，这个是诈骗手法层出不穷，而且呢，不但骗人，有的还骗钱，然后甚至现在问题出大了哈、哦，就是连命都没了。那面对这个犯罪集团，他们这样子层出不穷的一个诈骗手法，我们应该怎么样来去防堵？我们怎么把我们民众这些血汗钱哦，好好的把它保存下来，不要来上当受骗呢？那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哦，我们很开心的就邀请到一位防诈专家来跟我们分享，我们怎么样来一一的破解所有的一个诈骗的手法。首先欢迎到的是我们新北市警察局三峡分局的侦查队长梁宪堂梁队长，队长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那今天要请到这个队长来，就是跟大家来做一个分享。因为讲到这个诈骗集团，真的是很生气。因为我觉得我最气的其实就是这个，因为为什么他骗的是人一生的那种血汗钱，有的这样子辛辛苦苦好不容易有笔退休金，一个不小心，诈骗集团几句话，然后花言巧语的，然后钱就被骗光光了，那感觉就是整个人生就毁了那种感觉一样。那当然我们知道说他的犯罪手法其实种类也是有分的，对不对？所以今天呢就要请队长来跟我们一一的来破解。首先我们来先来看看好了，真的什么都能骗哦，大家要小心诈骗手法哦。常见的四大类，首先第一种就是这个投资诈骗的类型，对不对？是，因为近几年受到这个疫情的影响，所以大家的经济的状况都不太好，所以大概大多数民众都是急于就是说可以开源节流，就是说增加自己的收入，所以就很容易被这种投资的诈骗诈骗，是，就是说他可能给你一个比如说在 LINE 上面或是脸书上面先发一个讯息给你说，您想不想要赚大钱啊，或者说您愿不愿意这个学习股票的投资，可以获利200%或是300%的这种讯息给你。那大概一般民众接触到这种讯息，当然会很心动，因为他是想说，我如果可以增加收入，又可以赚钱养家，就是靠这个。所以最近在疫情期间，这一类投资诈骗的类型非常的盛行。那我们也是说要透过这个机会跟民众来做正确观念的宣导，因为这一类大概都是利用我们民众急于赚钱求财的这种观念，那才会我们民众比较容易受骗上当这样子。是，而且他们好像这个语法上吧，他们应该都是有一些说辞，对不对？然后他就会在那边讲说，哦，你看我谁谁谁啊，我这个月就是怎么听老师讲的，我赚了多少钱。他可能还会先放一点点诱因给你，是不是？他一般你加入他们的这个群组之后，哦，你会发现里面成员很多，但是其实里面成员大部分都是他们自己那个诈骗集团的成员，那他可能就会角色扮演，有的扮演老师跟你说啊，这个股票要怎么买，什么时候进场，下多少，哦，那你可能一开始进去，你当然会观望一下，想说这个群组到底是真是假，那可能另外一个成员就假装是学生，然后就说哇，我今天哦一听老师的这个名牌，我又赚了200万、500万，那你可能久了你就会觉得哇靠，这个老师真是太神准了，所以你就开始心动，那进而就是落入他们的诈骗陷阱，钱一直汇出去。那可能当然像一开始他会让你赚一点小钱，比如说你投资100万，可能哇他你这今天就获利20万，然后其实你剩下的80万就被他吞掉。那事后你会发现你的那个他跟你报说你的获利越来越高，可是当你要说那我要出清，我要把钱拿回来的时候，那你就被封锁，那你才会发现，原来我投入的这些钱都已经被骗走，大概是这样。所以他不是真的就是说报你名牌让你去投资，而是说你要加入我们的那个会员啊，感觉是这样，然后我来帮你做操作，但实际上钱其实都是他们拿走了就对了。對，而且我还听说哦，就是当你要怎么当你要领钱出来，他会跟你说啊，不行哦，你要再花一笔钱来解冻。对哦，说是哦，所以整个那个骗手法真的是一层又一层的，对不对？他感觉就是不止扒你一层皮，是扒了好几层皮。对，所以这时候民众真的要特别小心。而且我发现说他们在吸引民众去关注说，我的投资可以获利很多的时候，他们还用这个名人来
诈骗，他是说，哎、欸，你看这个，哎、欸，某名人推荐，就是这只股啊，也是我们的会员还是什么，好像也是利用名人的这种方式来骗人，对不对？其实，他因为现在这些明星啊，或是股市达人，或者是真的是投资有成的企业家，那他们的照片在网络上都找得到，对，有的就会用合成的，比如说，哎呀，这个谁谁谁推荐啊，或是怎么样，那甚至有的还会用那种剪接的照片说，或是用他的头贴假冒嘛，因为比如说 LINE 可以换头贴啊，对 ，LINE 可能换成这个哪一个投资有成的企业家就推荐这样，其实那个很多都是假的，我们还是要回归说，投资一定要谨慎而有风险的这个观念，不要说你投资获利越高，表示它风险越高嘛，是，对，那不可能，世界上不可能有一种投资说投资报酬率非常高零风险的，那如果是你发现是这种标榜这种标语的群组的话，那建议投资民众尽快退出，因为那一定是诈骗。嗯哼，是，所以因为现在一些社群的一个网络真的是非常一个发达，因为包含了脸书，包含了这个 LINE 啊，其实它都有一些群组，或者是说那个投放的广告非常非常的精准，你只要可能牵涉到某一些关键词的时候，他就开始跳相关的一些广告给你，但是那些广告有可能都是诈骗的，或者是说真的是LINE群组那边传来传去，你根本就不知道那是真是假，然后一个不小心点进去，你可能真的就是受骗上当了。所以这应该都是属于这种投资诈骗的，包括了说有一些老师要开课吸引一些粉丝来上课来赚这个投资的部分，然后或者是说有一些下 YT 的广告 FB 的广告真的非常多，然后下到你以为真的都是真的，然后就开始非常非常的吸引你，所以还包含了这个运财也是，他可能就觉得报名牌啊稳赚不赔的，我觉得每个人都跟股神一样，真的跟神一样哦。所以在这个部分呢，所以以投资诈骗的这个类型来讲，其实主要就是人性的贪，他就是骗你的贪，所以民众可能在这个部分自己要特别注意一点，不能够太贪心。对于这种高获利的事情哦，还是要小心一点来求证比较好。OK， 那这是属于这种投资诈骗的类型。那我们再来看看第二类的有什么？第二类就是交友诈骗。这个感觉就是骗感情的，对不对？对，是。其实随着现在时代的进步，那民众一般都要认识新朋友，除了实体的见面之外，或是一些婚友社之外，那这种网络交友软体也越来越发达。对，有很多嘛，就是可能你下载，它会一直有照片给你看，你喜欢就左转，不喜欢就右转，那一类型。所以现代人的交友管道多了一个，就是网络交友。但是网络交友它的风险就是，其实你也不知道这个荧幕后面的人是谁，那他可能就是去网络上截取一些很美的照片啊，或是很帅的男生的相片，啊。那你可能一开始，因为大家都是先看照片来做搜寻嘛，对，就可能觉得这个顺眼很漂亮，你看到你喜欢的类型，你就按加入，对，啊，所以你一加入之后，他就开始跟你聊。当然一开始都不会讲到金钱上的东西，对，当然他要先刮干净，对，这种比较类似放长线钓大鱼，就是可能先跟你嘘寒问暖啊，问你家庭怎么样啊，工作情形怎么样，心情好不好，每天 早餐吃了没，中餐吃了没，晚餐吃了没，那你可能慢慢就会被他制约了嘛，就突然有一天不跟他聊，你就会觉得啊怎么了，他怎么了，对，那可能他一天两天没跟你聊，你就问他说怎啊，他可能这时候就跟你说啊，家庭出了一点状况啊，父亲住院啊，母亲车祸啊，弟弟需要上大学要钱什么之类的，就开始跟你讲说啊，他家里遇到了困难，所以可能有一些烦恼这样子。那可能这时候，因为我们这被害人可能已经认定说啊，他就是他的另一半了嘛。对。那就是说，那我们当义不容辞说，那有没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那这时候他就会跟你说，他需要多少钱？多少钱？多少钱？嗯。那你可能就觉得啊，没关系，反正为了这，你的家人也是我的家人嘛，大家都会这样觉得。那他就会一直付出，一直付出，主要是这样子。那可能。你到一定的程度，或是他把你的钱骗完了之后，他就开始封锁你。大概他的基本架构都是这样。那可能会透过不同的软体啊，或是脸书啊，或是 LINE 啊，这种途径去做诈骗。所以大家要真的要透过网络交友是一件好事，但是如果牵扯到金钱的话，一定要特别提高，还是要谨慎，对不对？因为有时候我们会觉得很匪夷所思，因为你连网络上的那一个人。真本人都没有看过，是，
对，然后你就愿意这样子倾家荡产，这也是让人家觉得非常不可思议。可是我觉得他骗的就是人的那个情感，因为他可能就是觉得哎，有人陪伴，然后在过程的当中已经觉得说哎，老公老婆这样互相称呼，而且我发现他这个骗的年龄层还相对的是高一点哦，很多是长辈被骗，对不对？我在想，因为我曾经看过我们三甲分局这边曾经也破获了，而且是有在这个可能邮局还是银行有成功的拦阻到这一类。那你实际问他，他就哦，这我老公，这我老婆什么的。对，其实我们也都会跟辖内的金融机构、银行，然后还有超商会做联访的动作，因为有的时候民众受骗上当，最后一步就是把钱汇出去。对，所以我们会特别拜托这个行员帮我们注意一下，有没有这种异常的汇款，比如说他的记录可能以前就是全存进去要领也领几千块，这是怎么突然把所有的定存都解约了，然后把所有账户的钱都领出来了，一定是有遇到问题。那所以就会跟他关心提问说，哎，你因为什么原因要把你的这些存款全部领出来，或者领这么大量？那他可能透过他跟行员端，比如说，哎呀，就是刚刚提到说我的老公在国外啊，急需用钱啊，或是说什么我的哪个亲戚啊要寄什么东西给我，要保证金啊什么，大概就会他们觉得说这个手法很像诈骗，就会通知我们警方到场去帮他做查证，那及时的拦阻这个被害。可是我发现你们到现场之后，其实当事人是不太肯相信自己被骗，对不对？他们还一直觉得啊，这就是我老公，不行，你们不能插手，我一定要怎样怎样，他们就被深陷在那个骗局当中。对，其实应该说。这个被害人跟诈骗集团接触不是一两天，他们可能日积月，像刚刚提到，他聊了是搞不好一年半年。哇，那对，就是他觉得说，那我已经认定他是我另一半了，我为了他汇一点钱又怎么样？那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去劝他，当然一开始他一定会排斥我。那我们就会透过他的家属，比如说这个被害人他如果有亲戚朋友，就请他们加入一起来，就是用亲情的力量，对，用亲情的力量去劝说他，就通常都会成功啊。因为会不会有人他就是不肯相信？我不管，我就是情愿被人家骗。我觉得还是也是会有，但是这个时候我们还是会请银行那边处理，就是把对方的账号设一下警示这样子。对，不要就是我们会尽量，因为这钱出去了就回不来了。真的，你就算事后再抓到这个骗你的，他说钱早就花完了，对，钱转出去或是已经移到别的地方去，所以应该说这一类诈骗的第一要务，对我们警方来说就是保住民众的存款，因为这钱如果出去就回不来，大概是这样。好像这个就是交友诈骗的部分。那另外，其实我觉得这也是因为新兴的哈，那个什么 IG 啊，现在不是很讲说一些网红啊、网美啊，然后可以做什么业配的，这个也蛮新的，而且这个对象好像都是年轻人比较多，这又是怎么样的一个形式？应该这样说，就是现在很多我们年轻朋友都会去看直播嘛。对对，那看直播就也是一样嘛，就是觉得这个直播主是我喜欢的类型，然后可能就会一直追踪他，甚至一直抖内他。对，那诈骗集团就看准这一点，因为现在这个直播市场非常大。对，那诈骗集团看准这一点，就是他也是开了一个直播账号，那也是请了模特来，那这样其实背后是有一群小编在跟你聊。你可能以为这个直播主是一对一在跟你聊天，其实他底下可能20个，哇，20个专门跟你聊天的人。那你可能跟你聊一聊之后，他就说，哎呀，那你是不是要抖内？我要冲一下人气啊，我这个月要拼这个的人气王，你是不是要送我一个飞机什么？你会发现那怎么办呢？你要去跟公司反映，公司说那这是你对啊，这是你的正常消费行为嘛、啊？我们都有契约啊，都说你是不是确定啊？那你现在说这个是诈骗，怎么是诈骗呢？这个大家都这样抖呢，所以很多诈骗集团会利用这种陷阱去做诈骗，所以其实也提醒一般的我们年轻朋友，就是说。看直播主的抖内，这个要量，真的要量力而为啊。有时候太超过自己的经济能力的负担，也是会造成损害。而且我后来才发现说，原来那种直播还可以开滤镜，对不对？所以你看到的人，不见得是你真正看到的那个画面哦，那个本人可能不见得真的是那个样子。好，这就是属于交友诈骗，我觉得这真的就是直接骗人的感情的，然后就是人也空，钱也空那种感觉。好，再来看看第三类的工作诈骗的这个部分，哇，这也是依照人，就是也是在针对人性弱点的这个部分来去做诈骗。
对，其实这个工作类的诈骗，跟刚刚提到，就是说，这几年疫情的影响才慢慢衍生出来的。因为这几年大家知道嘛，就是因为受疫情影响，百工百业都进入这个停滞的状态，所以有些人他是没有工作的，嗯，所以他可能急于的做找工作，嗯，那可能就会在这个报章杂志啊，甚至是网络啊，或是什么一些求职网站上面去找工作。嗯，那所以就是诈骗集团也是利用这一点来做诈骗。那它主要有几种啊？一种就是他可能会骗你说，哦，你可能加入这个工作之前，你要付一笔保证金哦。就比如说你要去上班之前，你要付一笔保证金。嗯。那第二种类型就是他可能是要骗你的存折的，哦，就是以我们近期比较著名的那个，我们新北市刑大查到在淡水啊。在最近国内查到那个拘禁的这个状态也是这样，他就可能就是说，那你要应征，那你可能要携带你的身份证、你的银行存折、你的提款卡，然后到某一个地方来应征，所以一般民众说，那我去面试工作很正常啊，到工作来面试，他还提供个真实的地址给我，那有的民众可能就一时不查，就也没跟家人讲就去了，那去了之后就会发现说啊，原来被诈骗集团绑架了，那绑架了之后，你的提款卡跟存折被拿去当做这个诈骗账户使用，所以他们目前这个工作类型的诈骗，他主要的目的就是要你的这个提款卡跟存折拿来做人头诈骗账户使用。所以就是前一阵子很那个大家比较就是比较了解的，就是柬埔寨这种事情，其实它就是属于这个工作诈骗，对不对？他就告诉你说到那外国去工作，然后钱又多又轻松，哇，什么住什么花园洋房什么的，就是提供住宿啊，非常非常的好。但是其实骗过去之后，就是就是落入人家的手里了。对，嗯，没错，因为他也是一样嘛，就是说。他利用这个，我们大概年轻朋友他想要找工作，甚至有的想要领高薪的这种心态。那当然他在网络上标榜，就是你出国工作啊，在东南亚啊，然后轻松啊，然后又你看他宿舍就会给你拍那些，好漂亮哦，拍那些五星级饭店的照片，说你看这我们的宿舍就是这样子。那呢，每个月可以领十几二十万，而且你不用经验，你也不用任何的执照，你来就是当工程师。哇，其实之前我们有在机场拦截到的，他其实被骗去的成员五花八门，那还有那个就是那种身心障碍者也被骗去，就是他可能也被人家洗脑被骗去，所以其实到那边之后就会发现说啊，其实我们根本就被骗了，然后就被控制，那你的护照啊。你的证件就被扣留，那你在人在国外，你的护照证件被扣留，你就没有办法回来。是啊，那有可能就被沦为说，那你就要帮我们做诈骗集团的，打电话的机房的成员。那你一定要帮我赚到多少业绩，你才能重获自由。另外一种就是像新闻讲了，他开始打电话跟你的家属说，哎呀，你这个小孩子现在在国外，你要回来就要给我二十万美金，或是几十万美金。这又变成是勒索的那种感觉了呢。所以就是会。落入你，因为你一旦落入那边，变成说你在外国就我们的救援就相对有点困难，所以最好的方式就是不要去。对，所以那个时候我们除了在国内宣导之外，在机场也有宣导啊，我们其他航空警察局的员警就一个一个去告诫啊，说你如果要去这种危险，因为像柬埔寨、对泰国、缅甸这些地方都是很危险的啊，你当然你要去日本、欧洲就还好。但去这种地方说，那你是要去工作，你要小心，就是我们会把这些案例做成这个宣导的文字念给他听。那如果他有的民众突然醒悟了，他就说哦，那原来这是诈骗，那他就会。可是他们不是也是说会派人来压着，或者那边看着，然后也提醒大家，如果说遇到警察或者怎么样的话，對對對，你要怎么样去应 对。其实就是说他们也有对策啦。那我们也有对策。如果说真的发现这个是被真的会被骗去，我们会请那个我们刑事警察局的国际刑警通知对方，请他把他遣返回来，就不让他入境。是，所以其实就是民众，当然大家想要找工作，但是呢，你也要分辨一下说，说怎么可能真的有那种非常非常的轻松，然后还高薪这样的一个工作？那大家抢着要啦，对不对？怎么会还我还让你送飞机票，让你这样飞过去
国外，然后来那边赚钱。所以呢，这个部分就是提醒民众要小心，就是要脚踏实地，我们找个安稳的工作。那当然就是不要有那个贪念啦，好，这是属于工作诈骗的部分。再来看到我们的第四类，就是电话诈骗的一个部分，这个应该是比较早期，对不对？常会有听到什么啊，你小孩被绑架啊，分期付款什么什么。这个这一类型是属于比较典型的诈欺啊，大概这十几年来一直有这个诈骗类型的存在啊。大家典型的手法就是他会打电话给你，对，然后你就会接到莫名其妙的电话，然后接起来可能跟你说，哎呀，你的账号或是你的身份证被冒用，涉及洗钱，对，那我是警察，我是检察官，我现在要监管你的财产，嗯，哦，那你可能要把你的银行账户解约，让我们监管一个月。哦，那我们调查你没有洗钱的疑虑再还给你。嗯，哦，这是假冒我们警察或检察官 的手法。那另外一种就是像刚主持人说的，啊，打来说我你儿子被我绑架啦，然后旁边就有一个小孩子的声音说，妈妈救我。那你可能就觉得啊，这好像我小孩子的声音，啊，人在紧张的时候完全没有办法分辨。那你可能说，那怎么办呢？你小孩子在我手上，你要不要汇钱？那你就好，那你可能就会。嗯，所以大概另外一种还有那个什么，猜猜我是谁啊？哦，就是我是，欸，对呀，啊，您猜猜，那你可能就说，啊，你这声音听起来好像是我一个表哥，是不是？然后是是是，然后就可能用这种方式，大概都是比较典型的啦。那这一类的典型的诈骗手法，比较容易预防的，就是你只要冷静下来查证，其实很多就是不攻自破。比如说，你说小孩子，那你就可能问一下学校老师，说小孩子有没有去上课？有啊，其实小孩子就在上课啊，那大概就很容易破解。那或者是说打电话，我们有一个165专线，嗯，你把165打165，你把你听到的跟165的服务人员讲，他就会帮你马上大概一分钟之内就帮你判断说这是不是诈骗，因为他其实我们165那边收集了全国。这好几十年来的这种各式各样的剧本，嗯，所以你只要一跟他讲，他就会跟你说，哦，那这个是你哪一套剧本？对对对对，我们会收集这种犯罪资讯手法，都在我们165的资料库里面，他会马上帮你分析。所以最好的方式，遇到电话诈骗，最好的方式就是打165，嗯，或是打110，查证。哎，可是不管怎么样，不管我们警方怎么宣导，或者是说透过我们媒体不断的再去宣导，但是呢，上当受骗的还是大有人在。所以这个诈骗集团，它真的是非常非常厉害，无孔不入。我们怎么去做一个破解？其实，它最主要破解这种诈骗犯罪，就是你不要贪，你不要相信他，嗯，哦，所以其实我们除了在侦查，就是说查缉这些诈骗集团的成员之外，那预防宣导也是我们另外一个重点，所以我们会深入学校啊、邻里哦，甚至是到社区去，然后一些像刚提到的金融机构，我们会去宣导说，请帮我们协助，就是说只要把这些剧本跟大家讲，那大家就会产生一个预防，就有点类似你打疫苗这样的。你其实已经是听过这套剧本了，那你再接到电话，你就说啊，这是假的嘛。所以透过预防宣导，我觉得才是让全民都有防诈的意识，我觉得才是预防诈骗最好的解方了。嗯，因为你一直去查，那被后面又一直有民众被骗，其实这不是好的方式。最好的方式就是让我们大家都有这个反诈骗的意识，就是一听到这电话，你这老套了，我不相信，就这边挂掉。对，电话一挂就没事了，就没你的事了，因为他也骗不到你。嗯哼，后面再怎么讲他，你都不相信他。所以其实这个加强大家的防诈意识才是。嗯，最主要的，欸，所以诈骗集团可以这么厉害，应该是说他们那个组织架构其实好像非常非常的企业化，是不是？是。其实他诈骗集团要运作，他要有几个组织才能够让他诈骗集团运作。第一个就是诈骗机房嘛，嗯，机房，对，就是要有一个人打电话给你啊，嗯，对，他要传递这个诈骗的讯息给你。是。哦，现在就是以前是用打电话，现在可能就是像刚提到加你的 LINE 加你的 IG， 然后把这个讯息传递给你，嗯，就是把这个诈骗讯传，就是机房。那第二个就是要有这个人头账户的收集，这个人头账户的一个组织嘛，嗯，然后因为你上受骗上当之后，你要把钱汇出去，需要有这个人头账户是来承载你的钱。那再来第三个就是车手，我们俗称的车手就是去拿那个提款卡去提款的这些人。哦，那因为要把你的诈骗所得领出来，那你才能把对方的钱骗出来，所以大概会有机房啊，然后这个人头账户集团跟车手集团这三大组织结构，嗯，哦，才能够让一个诈骗集团大概在整个在运作起来。
哦，是，所以他们其实是企业化在经营这样子的一个集团，诈骗集团哦。哎，那我们有统计过，就是说，如果说以去年来讲的话，就是光一年下来，因为这个诈欺，大家民众损失的金额大概到哪里啊？统计了一下，我们新北市辖内在去年发生了4300多件的这个诈欺案，当然各类型加起来，搞不好有的还没有不敢报嘞，自己觉得不好意思，就有些。不敢报，那有些可能他还认为他还在投资啊，刚提到，对，我还在等我的，对，我还在活等活力，我现在200%我还不够，我要等到2000%我才能出来的，大概是这样，所以有些我们现在统计的是他已经来跟我们报案说我真的被骗，哦，那损失的金额我们统计达到13亿，嗯，哦，这是一年光被骗的金额就13亿，天哪，所以其实这也是为什么这个诈骗集团这么盛行的原因，因为其实我就是说，他的这个投资报酬率真的太高了，嗯，哦，他可能骗到了太多太多钱，所以大家都前仆后继，即使会被警察抓，他们还是要一直做这个诈骗的，这个。所以是不是也因为我们的一个处罚太轻啦，大家就不怕啊？反正可能关个几个月，我可能就再出来了。其实这个在法律概念上，它分类在诈欺是在财产犯罪，嗯，因为我们比如说以刑事法令来讲。它针对保护的法益不一样，它有刑度不同高低的处罚。保护法益最高当然是生命嘛，像杀人那罪就重。那还有生命、自由，然后财产，所以它财产是排在生命、自由后面的。所以它你当然不能说你骗了我2000万，我就把你抓起来就关刑。对，那就是这个有的在法律概念上，所以大家当然就是敢去做这个事啊，是是是，对不对？比如说以前都是什么强盗杀人 啊，但是强盗杀人唯一死刑啊，那我诈骗也可以骗到一样多的钱，我为什么要去强盗？对，我就骗就好了。我抢人抢100万，我骗100万也一样都是100万啊，那我被抓到，我还可以关个一下下就出来。所以他其实是因为他是一个财产犯罪啊，只是因为太好骗了，然后。刑度也没有像杀人放火这么高，所以大家就是人也会想说选这种好是啦，对嘛？对啊，你一样可以赚到钱，然后又刑度没那么高，不费吹灰之力，坐在办公室里面吹冷气、打电话就能赚那么多钱。我为什么要去打打杀杀嘞？对，他们也是聪明，大家也会选择轻松的，他们也想轻松赚钱嘛。是，好，那最后是不是请队长就是再跟民众提醒一下，怎么样避免被骗？是，就是如果说要避免被骗，目前有两个方式。你接到电话的时候，一定要做查证。哦，接到电话千万不要一开始就相信。哦，一定要打165做查证。哦，然后要冷静下来，然后再来第二种，就是刚提到那种工作诈骗。哦，那你如果说有要去面试的话，我建议是把面试的地点跟你的亲戚朋友讲一下，或是说约一些亲朋好友一起去。哦，不要，千万不要单独去赴约。哦，那还有那种说标榜的海外工作，然后高薪轻松赚钱，这个千万不要相信哦，这个都是那个要诈骗你去的这个诈骗类型。是，好，那今天呢，我们透过这个队长跟大家分析了几大类型的一个诈骗手法，就是希望提醒民众能够多加注意，好好把你的这个财产哈，好好的把它守下来，千万不要被骗了。非常感谢队长今天跟我们的分享，以上就是今天的节目内容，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